用事後伊布在自傳裡的話說，兩個人產生的不是小爭執，而是生死一般的決鬥，兩個人都想毀掉對方。說如果沒有被拉開，最後的結果可能是 ended badly。而用隊友皮爾洛對當時場面的形容，兩個人都試圖殺了對方，那種強度。於是賽後伊布直接在更衣室對瓜迪奧拉爆發了，罵出了各種粗口。最傷人的是，你沒種，你在穆里尼奧面前就是慫。伊布甚至稱自己在更衣室裡一腳踢飛了一個整理箱。好的，朋友們，節目開始改革，咱們第一個内容就是關於明天重要比賽的預測，而且老 K 将对自己的預測結果進行數據化的統計，看看正確率到底能達到多少。伯恩利對紐卡，看好紐卡不敗；切爾西對伯恩茅斯，切爾西不敗；諾丁漢森林對埃弗頓，森林不敗；西汉姆联对布萊頓，布萊頓不敗；阿森納對維拉，這場太難猜了，好吧，拼一拼，阿森納不敗；曼聯對狼隊，曼聯必須不敗。好，今天的節目咱們全面解密自稱足球上帝的伊布拉希莫維奇。這位綠茵場上的三英戰呂布的呂布，被人罵作三姓家奴，他的故事絕對精彩。那麼老傳統，希望大家先點讚再看，養成好習慣。這裡是老 K 足球新聞，一個有溫度的足球頻道，謝謝。100多年來，足壇湧現過那麼多的巨星，有沒有哪位是真正足壇的上帝，或者自稱為是足球的上帝？你有沒有見過這麼一個球員，他在球場上像惡霸一樣的統治，在鏡頭面前像演員一樣的輸出，連自我介紹的時候都能把採訪變成個人的脫口秀？他就是茲拉坦·伊布拉希莫維奇。今天我們不只要聊他進了多少球，拿過多少冠軍，而是從他最早的那條路開始，在瑞典馬爾默的移民社區 Rosengard， 這是一個你想變強就必須要學會先不服輸的地方。伊布出生在1981年10月3日，在瑞典的馬爾默，他父親來自波黑，母親則來自克羅地亞，家庭背景是典型的移民家庭。伊布小時候很不幸，父母很早就離異，成長的環境不穩定。許多球員的童年是訓練營到青訓，然後是上升通道，但伊布更像是從街頭到對抗再到生存感。媒體也長期用艱難的社區成長來形容伊布的早期經歷。你不夠狠或者不夠自信，就會被別人吞掉。所以伊布後來許多狂，那不是憑空來的，而是一種我必須讓你看到我的求生方式。伊布在 Rosengard 的社區少年時代，球場在院子裡，而且比俱樂部更重要。伊布後來自己說過，小時候在 Rosengard， 足球幾乎是全天候的，上學踢，回家也踢，訓練前踢，訓練後還要踢。而且院子中間的那塊球場發生的一切，甚至比在俱樂部踢的好不好更重要，因為会有其他區域的人專門來挑戰你們。所以這就解釋了伊布為什麼特別好勝，特別愛對抗，特別愛證明自己。他的那種氣場和街頭創造力，就是從如此複雜嚴苛的環境當中磨出來的。後來少年時期，伊布在 FBK Balkan 的草根青訓俱樂部，有一個經典的回憶是，他們的球隊當時半場0-4落後，伊布是下半場換上去的，最後打成8-5，8個球全是伊布一個人進的。所以為什麼如此牛逼的伊布，上半場卻是替補被摁在板凳上，可能就當時小年紀，情緒或者紀律已經出了一些小問題。但同時也說明伊布從小就具備超強統治力，一上場一個下半場就能进對方8個，扭轉局勢。後來伊布從Balkan換到了馬爾默 BI 這個俱樂部，而且還在兩支隊之間來回跳，反覆切換過好幾次。同時伊布也提到，小时候他經常跟比自己更大的一些孩子一起踢球，身體差距很明顯。但那一段少年時代，伊布沒有壓力，就是踢着玩，享受足球。所以這就能解釋長大後的伊布能夠同時將身體對抗能力和技術的細膩程度進行有機的結合，因為他從小就習慣跟比自己更大更強的人硬碰硬。而關於伊布，有一個青梅竹馬的發小，他的前隊友 Tony Flygare， 他倆青少年時期都在馬爾默的海水邊，把那裡當作訓練場，因為掉進水裡更舒服更安全，所以特別適合練像倒钩這類的高風險動作。後來伊布在職業生涯裡那些震撼人心的倒钩場面，也就是從少年時期浪裡白條就已經練出來的肌肉記憶。這兩個發小天天都互懟，什麼都要比，連喜歡英超還是意甲，兩個人都能吵上天。訓練的時候，甚至他們都會用巴爾幹的土語互相罵，
教練讓他們冷靜，但轉頭又開始連着進球，擁抱慶祝。這位發小 Tony Flygare 也是出生於1981年，也是在瑞典的馬爾默出生。從小成長的社區和伊布也在一起，他的家裡也是典型的工人階層和移民的社區環境。從小跟伊布一起踢街頭足球，踢小院的足球。不過青少年時期，瑞典的教練和媒體一度更加看好 Flygare， 認為他是比伊布更加純粹的技術上的天才。而伊布小時候獲得的評價是身體怪、動作野、性格衝但也不可忽視。所以伊布屬於不穩定但破壞力極強的那種野獸型的天才，而 Flygare 則是比較典型的技術型。於是後來兩個人都在 FBK Balkan 俱樂部踢球，這是一家馬爾默移民社區的俱樂部。他們同樣都來自於巴爾幹移民文化圈，語言、性格和表達方式非常像，兩人幾乎每天形影不離。訓練的時候在一起，街頭踢球的時候在一起，平時還要比誰的動作更騷气，進球更多。他倆不是親兄弟，但是更像是每天都在一起競爭的那種宿敌型的搭檔，就特別像《火影忍者》裡的漩渦鸣人和佐助。當時普遍的共識是 Flygare 是以後會去豪門的那種10號球員，而伊布嘛，雖然有天賦，但太難管教。於是在16歲左右 Flygare 獲得的評價普遍高於伊布。不過在馬爾默 FF 青年預備隊時期，有一場關鍵的比賽， Flygare 主罰點球卻將點球罰失。從那以後，俱樂部和教練們開始重新評估他的心理穩定性。與此同時，伊布逐漸在訓練中表現出更強的身體存在感和更強的我要上位的那種欲望。同時，伊布具備更能承受压力的性格。從那時候開始，分界線出現了，一位是技術天才，一位是心理加身體的怪物。後來的托尼·弗萊格爾離開馬爾默 FF 之後，從未在頂級聯賽站穩過。他的職業生涯更多是在低級別的聯賽輾轉。核心的問題就是心理狀態不穩定，對訓練的投入度不足，難以適應職業足球的高壓結構，於是很早就已經淡出主流足球的視野。對此，瑞典媒體的評價非常直接：天賦沒有輸給伊布，可他的職業化輸得很徹底。反觀伊布後來的職業軌跡，從馬爾默 FF 到阿賈克斯，到尤文圖斯，到國際米蘭，到巴塞羅那，再到 AC 米蘭、大巴黎、曼聯，到 LA 銀河，再回到米蘭。他在幾乎去過的所有地方都拿到了聯賽冠軍，也是征戰歐冠的關鍵人物，同時是瑞典國家隊的歷史射手王。性格方面，伊布從問題少年進化到極度的自律，最後成就了自我的神話。兩個人的關係到最後並沒有反目成仇，但人生軌跡已經徹底分開。弗萊格爾後來在接受採訪的時候也承認，伊布比自己更狠，而且更願意為了成功犧牲自己，走出舒適區。而作為伊布嘛，在後來回憶青少年時期的時候，也仍然會提到弗萊格爾，可語氣已經是那是一個我必須打敗的人。有趣的是，在青少年時期，伊布還會去偷自行車，而且經常騎自己偷來的自行車，從羅森蓋爾的社區去馬爾默 FF 訓練。他從小就是一個很野，沒有什麼規則感，什麼也不尊重的少年。在後來伊布成年以後，回憶自己過去在馬爾默 FF 青少年隊的時候，他說自己做過一個很關鍵的關於內心的決定。伊布說，要麼我就認真幹，要麼我就是在浪費時間。俱樂部給了我機會，我也抓住了，但因為我的出身、我的名字、我的背景，我必須比別人更強才能成功。是的，也就是這一句話，伊布從一個街頭天才實現了到職業化心態的轉變和進化。當然了，伊布是一個非常複雜的人物，青少年時期他也經常展現自己的小聰明，甚至有時候會偷懶。比如跟馬爾默的隊友在跑步的時候，他會故意拖在最後，然後悄悄地跳上身邊的公交車，到前面下車以後再等着隊友跑過來，再重新的混到队尾。只是後來長大以後，伊布变得极度好胜，極度自律，因為他要追求身體的極致的狀態。這也說明他不是從小天生就自律的，小時候的他是既聰明也叛逆，而且充滿天賦。只是到了後來懂事以後，才真正把這些所有变成了自己冠軍級的職業性 professional。2007年，伊布在羅森蓋爾的社區資助建了一個茲拉坦 court 5人制球場，給社區的孩子一個更安全的踢球環境。他自己也解釋過，因為和社區所有的孩子們背景相似，所以他願意證明，就算你來自羅森蓋爾的社區，也能獲得成功。從馬爾默的青訓體系裡成長以後，1999年，伊布進入了馬爾默一線隊，開始職業生涯。這也是他從街頭走向職業的第一道門檻。隨後在2001年，他轉會去到了荷蘭的豪門阿賈克斯。阿賈克斯的訓練文化跟街頭完全不同，
講求的是體系，講求的是紀律和重複。而伊布最強的地方就在於，到了阿賈克斯，他不是把自己過去的稜角磨平，而是把街頭帶來的創造力塞進了阿賈克斯體系裡，所以就經常會看到他那種很不講理的技術，背身拿球、護球，突然轉身，反應的速度就像一個獵食者。所以這樣看來，伊布成才的核心並不是天賦就等於好運，而是在最亂的地方學會了硬，在最嚴格的地方學會了準。而在阿賈克斯時期，伊布如此好勝強勢的性格，於是不可避免地跟阿賈克斯的巨星范德法特產生了非常大的衝突。兩個人之間的故事是對伊布在阿賈克斯時期最好的詮釋。2001年到2004年，他们在阿賈克斯同隊，兩位都是大哥，技術都超好，都是非常強勢的性格，也都想做球隊的核心。後來的范德法特自己也承認，本質上就是兩個極度自我的人在同一個地方碰撞上了。而當時范德法特是成名更早，也是荷蘭本土的核心隊長級的人物，伊布則屬於外來的超級怪物，充滿天賦，但更加桀驁不馴，更容易把隊內關係搞得緊張。所以後面發生的事兒放在別人身上可能只是一場比賽的事故，但發生在他們身上就會立刻變成私人恩怨。時間到了2004年8月18日，在荷蘭對瑞典的友誼賽最終2-2戰平，雖然只是一場無關緊要的友誼賽，但范德法特在開場很早就被伊布踢到了腳踝，隨後傷退。范德法特說自己被伊布伸腿踢到了右腳踝，腳踝被折了一下，大概需要休息幾周，但是對伊布賽後並沒有來關心和致歉，表示很失望。最重要的是，伊布沒有在第一時間過來解釋，沒有來關心隊友，這一點對范德法特來說看得非常重。而且在那場比賽，伊布對其他的荷蘭隊員也有很多次過火的動作，伊布還試圖去找斯內德和海廷加的麻煩，這導致阿賈克斯和荷蘭更衣室對他很反感。因為大家雖然都是阿賈克斯的隊友，但你伊布一個人是代表瑞典國家隊效力。那麼在受傷以後，范德法特公開表態說伊布可能是故意傷害我的。范德法特說，可能說伊布故意是有點過，但看起來確實像是故意的。2天以後，阿賈克斯隊內部因為這事出現了很緊張的氣氛，但通過全隊的集體談話，主教練暫時壓了下來。當時的主教練羅納德·科曼的關鍵判斷是：第一，他認為伊布那一下不是故意的；第二，但是他認為伊布應該立刻過去找范德法特表達自己的關心；第三，同時他也批評范德法特在媒體上的反應非常不妥。所以主教練的態度還是相對客觀的，至少在俱樂部層面，結論是伊布不是故意，但處理方式很糟糕。不過由於兩人性格衝突長期就存在，這一次國家隊的比賽讓矛盾幾乎到達了頂點。發生了這件事以後，伊布在阿賈克斯幾乎待不下去，而且伊布在多年後的自傳裡還放了狠話。當時范德法特如果再指控自己就會過去打斷他的腿，而且這次肯定會是故意的。最後的結果是伊布在2004年夏天轉會窗口末段離開阿賈克斯，轉會到了尤文圖斯。事情過去了10幾年之後，范德法特在2018年的回憶裡說，當年就是兩個極度自我的人的碰撞。范德法特認為伊布當時有點嫉妒或者說不服自己，但也承認如果現在再會面應該不會有問題。范德法特後來在被問到是否後來又跟伊布有交流，他回答道，之後我們在賽場上對陣過2次，現在我們已經完全 OK 了。而在伊布後來的職業生涯中，在2010年曾經在 AC 米蘭也和美國中後衛奧涅烏發生過激烈的衝突。當時在訓練基地兩個人打架，打到需要隊友才能把他們分開，訓練甚至被迫中斷，提前結束。首先先看看兩個人的背景。2010年，伊布從巴薩來到了 AC 米蘭，當時是隊內的頭牌之一，訓練強度極高，嘴也毒。而奧涅烏身高體重都非常誇張，是一位硬漢型的中後衛。更重要的是，他在米蘭時期長期因為嚴重的膝傷困擾，出場極少，情緒上的壓力一直很大。而伊布在訓練裡帶着很挑釁的情緒去刺激奧涅烏，對他進行嘲諷和激將，還說奧涅烏像一棟房子那麼大。奧涅烏回應根本不吃這一套。隨後伊布連續用更強硬的身體動作去試探對方的底線，衝突氣氛一路升級。在伊布的自傳中描述，事件的起因是伊布對奧涅烏採取了非常危險的鏟球動作，這引發了對峙升級。而根據其他人的回應，伊布是從後面兇狠地進行了纏搶，引爆了鬥毆，兩個人動起了拳頭，直到被隊友拉開。關鍵現場還有其他的球迷和觀眾在場。用事後伊布在自傳裡的話說，兩個人產生的不是小爭執，而是生死一般的決鬥，兩個人都想毀掉對方。
說如果沒有被拉開，最後的結果可能是 ended badly。而用隊友皮爾洛對當時場面的形容，两個人都試圖殺了對方，那種強度，最後大概需要用10個人才能把雙方攔得住。而在伊布的自傳裡，他說自己用頭頂了对方一下，然後2人就徹底打了起來。不過在事件以後冷靜下來，2個人還進行了握手，教練和球隊的介入把事情壓了下去。伊布事後才发现自己的肋骨竟然受傷了。而對奧涅烏一方來說，奧涅烏說伊布在自傳裡說了謊。記者問他，你真的打斷了伊布的肋骨嗎？他用半開玩笑的方式回應道，那得問他，因為是他的肋骨，不是我的。奧涅烏還暗示發生這件事的背後一定是有原因鋪墊的。奧涅烏在 AC 米蘭因為傷病過多出場很少，此後在2011年1月租借去了荷蘭的特溫特，在那段租借期間出場不少，還拿到了荷蘭杯的杯賽榮譽。退役後他進入了美國足協的管理層，後來成為美國足協的體育副總裁。在伊布2009年夏天從國際米蘭到了巴塞羅那之後，他跟世界第1名帥瓜迪奧拉還產生了非常大的衝突。當時的伊布去巴薩有着非常明確的自我定位，就是要當核心中鋒。可是瓜迪奧拉的足球理念一直是體系優先，角色是可以犧牲的。這2種思維在一開始天然就容易衝突，所以最後的伊布覺得自己在巴塞羅那被邊緣化，被犧牲掉了。但更關鍵的結構性原因是因為梅西的存在。當巴塞羅那開始更依賴梅西，並把梅西放到更中路、更9號位的核心區域的時候，伊布的角色被擠壓，體系的重心產生了傾斜，伊布也認為自己成了犧牲品。此後的事情，根據伊布在自傳裡的回憶，導火索是在對陣比利亞雷亞爾的比賽中，伊布只踢了最後的5分鐘，那是2010年的5月。於是賽後，伊布直接在更衣室對瓜迪奧拉爆發了，罵出了各種粗口。最傷人的是，你沒種！你在穆里尼奧面前就是慫。伊布甚至稱自己在更衣室裡一腳踢飛了一個整理箱，但重點是他期待着瓜迪奧拉的當場回應，可瓜帥只是拿着箱子就走，之後也不再提這件事。後來的伊布在自己的自傳強調過這件事情，開篇就點名佩普瓜迪奧拉，並把他和瓜迪奧拉的矛盾當做了全書最大的賣點之一。在巴塞羅那伊布爆發之後，想要得到對方的解釋和對話，想要被尊重。可是瓜迪奧拉開始不跟伊布說話，也不看他，就像是在冷暴力處理他。而在隨後的歐冠比賽裡，巴塞羅那被穆里尼奧的國際米蘭淘汰，這成為了關鍵的節點。伊布對瓜迪奧拉的冷處理非常不爽，而他又非常崇拜過去在國際米蘭穆里尼奧作為他主帥的那種護犊子和直接的溝通方式，所以2個人的矛盾變得更加尖銳。後來在2011年，有一些報道引用了巴薩副主席比拉魯比的說法，說伊布曾經威脅，如果巴塞羅那不放他去 AC 米蘭，就要公開揍瓜迪奧拉。但這一句話是巴薩高層在媒體說的，伊布自己倒從未親口承認過。最終的結果，伊布以租借的形式去到了 AC 米蘭，這也是2人關係徹底破裂後的出走。在多年以後，伊布的自傳出來以後，引發的爭議非常大，但伊布自己也說過，並不想跟瓜迪奧拉打架，甚至說如果瓜迪奧拉願意，我可以把簽名的書送給他。不過事後大家的看法，伊布當時認為瓜迪奧拉更加照顧梅西，而對自己冷處理，甚至不看他。2016年，衛報引用了瓜迪奧拉對這件事的看法，瓜迪奧拉強調自己對伊布從來都是當面說，而伊布對這件事只是在自傳裡說，或者在媒體那裡表達不滿。瓜迪奧拉對他的這種方式表示不認同，同時也承認伊布確實是頂級球員。2024年，在一場曼城對 AC 米蘭的季前賽前，伊布和瓜迪奧拉終於碰面，2個人賽前也有過握手和短暫的擁抱，可場面倒是挺尷尬的。後來伊布發了社媒說 Just a friendly game， 這只是一場友誼賽，所以最終2人也沒有和解成為朋友，而是像成年人一樣的一種職業性的碰面。關於伊布，最著名的是他接受過的那些採訪，他的採訪總有一個很固定的氣質，記者問他問題，他卻把問題變成展現自己的個人舞台。他很擅長用非常誇張的表達把自己变成一種角色，所以看上去常常不像在回答記者的問題，而是在發表屬於個人的宣言。我們經常會看到伊布在採訪裡自由地切換各種語言，英語、意大利語、西班牙語，甚至帶一點法語的表達，這也能讓他在不同的國家都顯得能夠掌控局面。借用一句話，別人接受採訪是在解釋，而伊布接受採訪是在統治。2023年6月，伊布在聖西羅球場面對 AC 米蘭的球迷正式宣布退役。這個自稱為足球的上帝，平時最狂的球員，在退役儀式的講話卻是非常的動情。
值得一提的是，退役以後，伊布并沒有消失，他加入了 AC 米蘭的大股東紅鳥集團，並且成為了 AC 米蘭所有權與管理層的高級顧問。在談到自己在米蘭的新角色和心態的時候，他說過：“我不想再當球員了，但我想把一些東西還給 AC 米蘭。”所以，一位足球場上的霸主最終變成了米蘭俱樂部權力結構裡的強勢角色。伊布的故事好看，不只是因為他進球多，而是因為他像一個反傳統的模板。出身於移民社區，性格很強硬，衝突不斷，嘴也從來不收着。可就是他確實將自己踢成了傳奇。如果你問伊布身上最可怕的能力是什麼，那不是倒鈎，也不是遠射，而是那句台詞兒：“你不相信我沒有關係，我會讓你不得不承認。”不過強如伊布也有他真心佩服的偶像。伊布對自己在國際米蘭時期遇到的隊友阿德里亞諾是非常崇拜。用他自己的話說，我剛剛加盟國際米蘭的時候，向主席莫拉蒂提出的第一個要求就是一定要留住阿德里亞諾，他是我一心想要並肩作戰的隊友。阿德里亞諾能從任何角度完成射門，沒有人能從他腳下搶走皮球，他就是一頭純粹的球場猛獸。關於伊布的愛情也非常有意思，他的女友是海倫娜·塞戈，兩人從2002年就開始交往，至今已經住在一起超過了20年。海倫娜比伊布大11歲。可即使退役以後，用 AC 米蘭高層伊布的話說，我現在都還沒有結婚，我曾經向我的女友求婚，她竟然拒絕了。她是唯一對我說不的人。我們在一起很好，已經很多年了，我們的關係也越來越好。所以球迷們總是在想，當伊布問海倫娜，海倫娜，你願意嫁給上帝嗎？不。可兩人雖然沒有結婚，卻已經擁有2個孩子。長子馬克西米利安·伊布拉希莫維奇已經在 AC 米蘭俱樂部體系內發展，而最近2008年出生的次子文森特·伊布拉希莫維奇也完成了和 AC 米蘭職業合同的簽署。大兒子馬克西米利安現在19歲，效力於 AC 米蘭青年梯隊。次子文森特在23年首次入選了瑞典 U15 隊，實現了個人國字號層面的初次亮相。伊布拉希莫維奇是足球史上最成功的前鋒之一，他的職業生涯輾轉多國聯賽，贏得了超過34座重大的冠軍獎盃，其中有荷蘭、意大利、西班牙、法國和英格蘭的聯賽冠軍，還有歐聯盃、世界俱樂部盃和各種各樣的多國盃賽冠軍和超級盃冠軍。在個人榮譽方面，他7次獲得聯賽射手王，而且是在不同的聯賽，多次獲得各國聯賽最佳球員，15次獲得年度最佳球員。2013年，他還斬獲了國際足聯的普斯卡什獎，就是著名的那一季對英格蘭國家隊的倒掛金鈎。他的職業生涯進球效率超高，一共有570個進球，這其中包括了500多個俱樂部的進球，並且從90年代、2000年代、2010年代和2020年代連續4個10年都取得過進球。這也說明他從90年代到2020年代，從青訓到職業生涯末期都保持了非常高水平的得分能力。他也是唯一一位代表了6支不同的俱樂部在歐冠都能取得進球的球員，這在歐洲足壇至今都極其罕見。伊布過去留下過許多金句，在離開大巴黎的時候，他說：“我像一個國王一樣到來，離開的時候就像一個傳奇。”伊布還說過：“我不需要金球獎證明我是誰，金球獎需要我。獅子不需要向人解釋自己為什麼是獅子。”什麼是技術？技術是你敢在比賽中做別人不敢做的事兒。如果你問我為什麼能進這種球，因為我能。我不會生氣，我只是比你強。當你看到我，你已經輸了。有一件事是確定的，沒有伊布的世界杯，沒有什麼可看的。掛掉了，你買了一輛法拉利，卻像開菲亞特那樣開。伊布不是被創造出來，而是被逼出來的。今天的比賽2場英冠，萊斯特城2-1戰勝了德比郡，伯明翰1-1戰平了南安普頓，還有考文垂0-2輸給伊普斯維奇。意甲方面，羅馬3-1戰勝熱那亞。現在一輪的情況下，羅馬已經攀升到了積分榜第4，但老 K 感覺榜首3強的地位很難被撼動。國際米蘭、AC 米蘭、那不勒斯狀態正佳，第4個歐冠區的名額可能會在羅馬、尤文圖斯和科莫間產生。本場羅馬依靠蘇萊、科內以及弗格森的進球，主場3-1戰勝熱那亞，貢獻了一傳一射的埃文·弗格森也被官方評為了本場最佳。這位身高1.88米、21歲的年輕小將，已經獲得了主教練加斯佩里尼的高度信任。加帥說：“是的，弗格森的表現值得肯定，不過他只有21歲，還有很大的提升空間。他現在的發揮已經是一份不錯的答卷了，而他在球隊的角色十分關鍵。
羅馬陣中曾有過許多極具實力的球員，他們的存在讓球隊有能力衝擊更高的目標。只要弗格森保持這樣的勢頭，他一定能夠繼續成長。弗格森今天在2-0的情況下錦上添花進了個補射，但他是加帥自己要來的人，未來能不能留下就看博弈的結果了。現在羅馬要簽齊爾克澤，他也是個不錯的談判砝碼。而這幾年羅馬隊的戰績飄搖，好不容易2025年終於選對了主教練。今天是本年最後一場比賽，2025全年羅馬一共贏下了26場意甲的比賽，這個數據排在所有球隊的第1位。與此同時，這也是羅馬隊史第4次在自然年裡贏下至少26場意甲比賽。此前3次分別發生在2006年、2016年和2017年。06年獲得了亞軍，16年也是亞軍，17年是第3名。看來本賽季羅馬是真有機會重返歐冠。那麼在2025自然年度積分榜，羅馬37場26勝及82分居首位，國際米蘭24勝77分居次席，那不勒斯在少打一場的情況下22勝75分排第3。今天這場比賽最讓人唏噓和感動的是对面熱那亞的主教練就是過去羅馬隊魂之一的德羅西。可惜目前熱那亞在他當主教練的情況下，17輪只拿到14分，目前也在降級的邊緣徘徊。热那亞現在主力門將停賽，後衛和後腰位置水平都不怎麼樣。之前羅馬隊聯賽打其他的隊也就進個1個2個，可打德羅西的熱那亞哐哐進球，這也實實在在說明了熱那亞的實力也就如此。德羅西也就贏了2場，目前3連敗，當然也是因為賽程不太友好，面對的都是聯賽強隊。下輪熱那亞打同樣需要保級的升班馬比薩，這一場是關鍵。今天賽後，羅馬全隊靜靜地看着对面的主教練德羅西去羅馬球迷區致意，等待着直到他回來之後才走，讓人感動。這樣的場景很少發生。客隊的主教練賽後來到南看台下和死忠球迷寒暄慰問，主隊的球迷站在一旁行注目禮，這是真正的大師兄啊！看着賽後大師兄繞場接受球迷的歡呼，就跟當時德羅西執教羅馬隊重回主場一樣，讓人感觸良多。羅馬隊的看台上也打出了標語：你永遠不會成為我們的對手。好的，今天轉會市場傳來重磅新聞，塞門約已經和曼城就冬窗轉會達成協議，個人條款不是問題。目前曼城已經開始和伯恩茅斯展開談判，商討6500萬英鎊解約金的具體細節。這件事情阿森納球迷看了是瑟瑟發抖啊。而曼城那個安靜的鄰居曼聯現在也太慘了，搶人搶不過切爾西，也搶不過阿森納，也搶不過曼城。德拉普、泽凱賴什、塞门約都成了別人的媳婦兒。而且最關鍵，由於加納隊沒有進非洲杯決賽圈，所以塞門約也不用去踢什麼非洲杯。但奇怪的是，加納隊非洲杯決賽圈沒進去，世界杯決賽圈卻進去了。好吧，這下子曼城的2條邊就太厚實了，全是爆破的戰將，甚至有可能會讓多庫去前腰位置踢踢自由人，享受享受。而且更令槍手絕望的消息傳來，曼城在簽下塞門約以後，還會繼續留下馬爾穆什和塞維尼奧。不過曼城目前正處於養傷階段，並且缺席了對陣諾丁漢森林比賽的鮑博開始吸引其他俱樂部的關注了。從曼城球迷的角度來說，鮑博早就該走啦。而目前關於曼城在1月的轉會窗口其他目標，主帥瓜迪奧拉已經明確表示，替補門將詹姆斯·特拉福德不會在1月離隊。雖然他對近期出場時間太少感到有些不滿，而過去曼城曾經考慮過要補強右後衛的位置，但隨着現在努內斯在這個位置上表現非常出色，右後衛已經不再是曼城的引援優先項。曼城和其他幾個豪門一樣，都在關注水晶宮的中後衛格伊，也有意免簽引進他。因為斯通斯的合同即將到期，阿克也即將迎來31歲，球隊需要在後防線提前做好人員儲備。那麼關於塞門約，咱們看看數據啊，曼城隊內只有哈蘭德的參與進球數超過塞門約，而塞門約的多項核心數據都相當亮眼。在運動戰中，他的射門轉化率高於曼聯的逼費，高於馬特塔，高於鮑文等等英超名將。而在防守端，塞门約的表現同樣符合瓜迪奧拉的要求。根據統計，本賽季的英超所有前鋒當中，塞门約的回追次數和防守成功的斷球次数均位列榜首。不過由於近期谢尔基的狀態極為出色，曼城的攻擊線也是人才濟濟，預計塞門約加盟後出場時間會受到一定限制。但毫無疑問的是，他可以勝任球隊左右2個邊路。而馬爾穆什他的主要職責是替補中鋒，萬一哈蘭德有個閃失，他必須要上。哎呀，風水輪流轉呀。現在論起對球星的吸引力，現在的曼城就是20年前的曼聯。
比財力比不過，比冠軍也比不過曼城。說真的，老 K 本來是希望本賽季阿森納可以拿久違的冠軍，可現在我也開始瑟瑟發抖。曼城實在是陣容太厚實了，唯一的缺點就是銅頭豹尾豆腐腰，後腰的位置只有一個尼科岡薩雷斯，這是個隱患。好，咱們再看看巴塞羅那方面，已經開始採取行動，要想引進尤文的弗拉霍維奇。巴薩的首選是等待夏天以零成本簽下他，畢竟咱們窮巴薩關注的就是零成本，或者在冬窗如果尤文圖斯願意以極低的價格出售，那巴塞羅那也可以考慮。所以現在巴薩一直在為可能替換萊萬做準備。波蘭前鋒明年就38歲了，本賽季萊萬首發7次，也有8個進球1個助攻，但歲月不饒人，所以他的未來仍然是懸而未決。而主教練弗里克依然將費蘭托雷斯視為是巴塞羅那不可或缺的前鋒，所以如果能夠得到像弗拉霍维奇這樣零成本的機會，對巴薩來說這塊肉不能不吃。好的，另外轉出方面也有好消息傳來，老隊長門將特爾施特根即將轉會到深陷降級區的赫罗納。目前巴塞羅那正在跟聯賽積分榜倒數第3的赫羅納就一份賽季末到期的租借交易展開深入的談判。特爾施特根在巴薩已經沒有未來，如果想以主力身份出戰世界杯的話，特爾施特根就迫切需要得到比賽機会。納格爾斯曼近期也明確指出了這一點。目前的赫羅納17輪比賽丟球33個，是聯賽中防守最差的球隊。而赫羅納位於巴塞羅那以北約100公里處，目前正處於分居狀態的特爾施特根，如果轉回到這裡，也不會和他的2個兒子相距過遠。目前赫羅納非常喜歡特爾施特根，但也無法承擔他的高薪水，所以巴薩需要支付其中很大的一部分。目前這筆租借交易看起來很困難，還得看3方的實際誠意。好，再看看尤文圖斯方面，他們正在嘗試引進國際米蘭的中場球星弗拉泰西，而由於國際米蘭對薩索諾的中後衛穆哈雷莫維奇感興趣，尤文就準備將自己手中擁有的穆哈雷莫維奇50%的2次轉會分成加入到交易中，由此來促成引進弗拉泰西。國際米蘭對弗拉泰西的要價大概在3000萬到3500萬之間。這位26歲的意大利中場球員本賽季在聯賽只獲得了1次首發機會。好，咱們再看看德甲，拜仁慕尼黑已經準備了一份2500萬歐元的報價，準備買的是柏林赫塔年僅16歲的中場天才肯尼特·埃希霍溫。現在拜仁陣中由於格雷茨卡在下窗之後幾乎就沒有新合同的前景，所以拜仁需要一位天才球員作為中場的第4選擇，排在基米希、帕夫洛維奇和比素夫之後。現在16歲的埃希霍溫這樣的天才在拜仁的引援名單上排名靠前，他的解約金條款是1250萬歐元，而為了他，拜仁準備了一份總額達到2500萬歐元的報價，這包括了轉會費、薪水和獎金。這位年僅16歲的超級天才身高達到了1.86米，過去對他的評價認為他可能是德國隊下一個克羅斯。去年的埃希霍溫因為只有15歲，所以德乙聯賽打不了，非常抓狂。但出生於2009年7月27日的他，在今年的7月27日終於年滿16歲，終於可以代表上場。本賽季至今在德乙聯賽已經首發過9次，場均64分鐘，傳球成功率達到了80.1%，場均還有1.55次搶斷、1次攔截、1.27次解圍和0.82次爭頂，場均長傳2.09次，成功率60.9%。試想一下，如果真到了拜仁，5年之後他才只有21岁，可是未来5年德甲聯賽的淬煉，他會成什麼樣子？ OK， 關於皇馬的消息，過去我們也聊過，新伯納烏球場最大的問題是噪音太大，所以多次被周圍的居民投訴。本來是希望在建成後，在沒有比賽的日子多開各種各樣的演唱會撈金，可是由於噪音太大，已經被勒令暫停。近日好消息傳來，伯納烏球場隔音改造的供應商表示，該公司為伯納烏提供的專用門最高可以降低43分貝的噪音。這一家有100年歷史的瑞士家族企業，過去為中國的鳥巢體育場安裝過300扇門。在幾年前，這項工作的第1階段已經完成了，目前正在進行伯納烏球場專門的隔音項目。現在有望在一個2到3月的快速項目中實現降低10分貝的效果，目前正等待批准實施。而伯納烏球场真正的降噪難點在於從可以滲透的屋頂和側面溢出的聲音，那部分正在使用吸音屏障等方案解決。伯納烏新的屋頂出於重量的考慮，選擇了紡織材料作為封閉方案，這種材料的隔音降噪並非是最好，所以這也導致伯納烏的噪音問題如此突出。
值得一提的是，這家瑞士供應商也參與了巴薩的 Spotify 諾坎普球場的工作。而伯納烏所在的查馬丁區和附近的德士安區，雖然比馬德里老城的歷史來說也算新城，但這裡也已經屬於馬德里核心區域 ，CBD 和商業很發達。最近還有個有趣的事兒，阿根廷的河床俱樂部正計劃打造一座總容量接近10萬人的超級體育場。目前，河床俱樂部場均超過8.5萬名觀眾的成績，已經在全球上座率居榜首，超越了多特蒙德、拜仁、曼聯和皇家馬德里等多家俱樂部。但河床不滿足於此，已經在籌劃他們的主场紀念碑球場的現代化改造和擴建工程，目標是為所有的看台加裝頂棚，使容量再擴大約 1.5 萬個席位，總容量就會接近10萬人。而這個願景中的外觀將和全面竣工後的巴薩 Spotify 諾坎普球場非常相似。諾坎普球場屆時將擁有 10.5 萬個席位和全覆蓋的頂棚。現在河床計劃在明年1月底正式公布方案，工程目標是在2026年5月就動工。如果建成，紀念碑球场也將成為南美洲唯一一座看台頂棚覆蓋率達到100%的體育場。這一個宏大項目的預計投資額將接近1億美元，看台頂棚將支撐在外部結構上，由環繞球場的100根支柱承重。這種設計可以確保河床隊在施工期間無需搬離，能夠繼續在主場進行比賽。我的個天，阿根廷人太會搞了！如果建成，這真的是世界足球史上最震撼的魔鬼主場啊！要知道，從90年代老 K 就聽說河床對博卡的超級德比，完全不亞於一場準軍事行動。滿天飛舞的碎紙片是阿根廷足球最令人向往的場景。還記得2018年的解放者杯，球迷甚至攜帶了10塊崔內瓦斯彈和照明彈入場，打個仗就跟踢球一樣啊，不，踢球就跟打個仗一樣。哈哈，有意思的是，現在河床和博卡青年不如過去了。河床現在在阿根廷甲級聯賽有時候經常踢不過保級隊，河床博卡呀，聯賽27場只贏下11場。老 K 確實對他們關注的太少，也不知道到底發生了什麼。不過眾所周知，兩個隊的青訓依然是頂級的。但想想南美洲的經濟落後，娛樂項目也不如其他國家，生活較為貧困吧，所以足球也是精神鴉片，必須得定期抽一次，不然生活的苦忘不掉。所以河床建成以後，10萬人的球場上座率是不怕的。好的，朋友们，感謝大家的點讚、評論、分享和支持。老 K 足球新聞2026年繼續陪伴着大家，咱們明天再見。